等于是说，至少 Visual Studio 它的角色哦，可以是一个很好的转换 App 的工具。虽然它不只是这样啊，可是至少到目前为止哦，它这个功能是非常的恰如其分，而且扮演非常好的这个功能啊。我们只需要怎么样？一，先建一个 App，比如说叫106 App 的一个专案，哦。那新增的方法前面都讲过了，新增专案嘛，反正你就是找到那个我们的 JavaScript 里面的这个 Cordova 的 apps，然后我建议了哈，反正你放的位置哦，记得这里面的位置哦，还有你的专案名称哈，通通不要有中文的，好，这一点要非常的注意，因为好像有同学有截图看到，一看，哎，好像就是这个原因所造成的。好，那这边的话106 app 把它按确定，我们产生一个新的专案之后。再来就是说怎么样，把你之前在 Dreamweaver 里面做的专案目录有没有里面的东西哈、哦，整个拖拉到 TripleDiagram 里面，拖拉过来就好了。好、哦，啊记得哦，因为之前还有同学怎样拖拉的时候把目录拖拉进去，那就错了。特别叫要进到目录里面，拖拉的时候我习惯这样的拖拉放开，记得哦要对准了，你不要丢到别的地方去，那就错了。记得是 TripleDiagram 目录里面。它理论上会跳出这个要不要取代，那这边请你全部把它取代掉，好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原来的这个网站里面的东西就进来了。那、啊、你当然可以打开 Index 啊，里面就是我们之前做的。那你可以直接哈、哦，在浏览器中这边有没有用 Google 模拟器？理论上它按下它，哎，它就会自动怎么样，先帮我们打包之后。不过这个打包过程哦，当然也花的时间也非常的冗长哦，所以这个。可能你当然还是要等待，有时候速度快慢跟你的电脑的执行效率还是有点关系哈。好，那这样的话呢，理论上哦，如果你的模拟器没问题的话，它大概就是会怎么样，帮你打包完之后就丢过来到这边。好，OK，那我们看到的就会是上个礼拜那个106的 App，这个106的 App 部分哦。那因为我们期末哈会需要各位哈缴交一个作业啦，所以也许你可以先。构思一下，把那个106 App 哦，本来是绿岛的话，也许可以把它改成其他的，像其他的景点吧。因为现在 App 蛮流行，就是说做一些旅游性的相关 App 啊，报道性的，比如像现在应该很多自由行的观光客啊，他如但前提你可能需要做一些多国语系的这部分哦。那把这个看，把106的 App 啊，试着。把它改一下哦，改成其他的部分。那再来的话哈，我们就是这跑得太久了哦，让它跑了。OK，哎，理论上 OK 出来了哦，而且我觉得还蛮顺的。那同样的模拟器哈，就是你在模拟器上面做，如果你把它改成装置，其实我觉得也还蛮快的，它一下子就帮你装到手机里面去。那只是说哈，丢过来的东西有一个缺点，有个问题，就是那个 icon 太丑了。有没有 icon？你会发现那个上面的 icon 好像用预设的，居然就是一个叉叉，那怎么办？其实如果说将来哦，你希望变更它的 icon 的话，你可以直接到它专案里面，它会有个目录叫 icon，在哪个 resource 里面，RES 里面这个 icon 有没有？你可以把这些 icon 有没有，在 Android 里面的 icon 哦，把它稍微改一下，自己把它怎么样，做总共四张图嘛。36×36，48×48，以此类推，72×96，一个正方形的这个 icon，然后呢，把它盖过去就好了。基本上它输出哦，那个 Android 部分的 icon，哎，就会帮你改掉了哦。所以这个可能要自己再把这部分把它完成哦。OK，那接下来的话，今天哦，我们继续来看那个由那个 Dreamweaver 部分啊。所以等一下，请各位哈。再看到那个下一个范例哦，我们在云端白板里面的206里面啊，打开来，这边有程式码说明啊。那主要哦，我们第一个，请各位一样是在桌面上哦，建立一个资料夹。这个资料夹名称呢，就是206的 App 好了哦，OK 这个目录。那再来的话呢，请各位一样的方法哈，开启这个 Dreamweaver。那这个 Dreamweaver 里面的话，一样哦，开一个新的网站。那这个新的网站哦，名称其实就是就是干脆就206的 App 好了。那在206 App 里面呢，实际上就是放那个 Camera People，
那我们连接到的是桌面上面的这个206 app， 好，把它选取起来。哎，那这个名称已经存在，我把它换一个名称了，底线2好了。OK， 好，按一个储存，因为它的那个租约里面呢，不能允许有同样名称的网站。OK， 好，那再来的话，我们需要的相关的练习档，我前面讲过，就是你可以从那个我云端白板上面的这个练习档里面，把那个练习档里面的这个练习档啊，这个 DWCS6 这个练习档里面解压缩下载解压缩哈，把那个我们的练习档里面的我看练习档在这里啊，206，把这个206里面的资料，其实我们只需要哪些呢？这个 image 吧，大概上面这几个啦， default 这个不要放好了，因为放可能会出问题。这个 CSS 也不用，我们大概就是主要是这个 image 跟 camera 123， 假设这几个要把它搬进来。好，搬进来之后的话呢，接下来我们就要也是一样，跟前面一样按部就班的，第一个还是先增加一个 index。 好，所以将来的话我们就是先新增也是要新增一个 index。 那 index 里面的话呢，基本上我的画面上面会有四个那个按钮啊，这个架构我想各位先再参考一下那个云端的部分说明，待会再来看。那画面先画给各位一下，做出来大概完成的画面。这个的话，这个 page 是 home， 这个 page 的话假设我需要的 page， 这个是第二个 page， 这个是page 1吧，第一个 page 1。 那 page 1里面当然有相关连结，这个是1之1， page 1之1， page 1之2， page 1之3，以此类推。那这个减的符号我习惯通常会用底线，因为如果用这个叫 minus， 就是减的符号，有的时候会造成有偶尔会有一些状况发生，但用底线好像比较没什么问题，所以理论上我会叫 page 1之1到1之4。然后再来底下的话，我会需要再来就是再增加一个那个我们需要浏览画面的，就刚刚讲的那个 page 2。 那 page 2里面就这个画面一进来的话会有第一张图，那当然你可以做成静态的，如果做成静态的话变成说当我在下一页的时候，它会再把那个 page 2之1 叫出来，在下一页 page 2之2，以此类推。那最后一张又回到第一张，不过这个是静态的。那静态的话会需要做很多张的那个页面出来，然后一个 page 3的话基本上这个是意见回复了，不过意见回复这个连结其实你也可以把它做成一个，一般就是意见回复，也许你就寄个 mail 给我好了，你可以超连结里面呢给一个 mail 啊，这个 page 3其实就可以不要了。那如果说你不是要做成那个用 email 的方式其实你大可，也许你可以用什么，要不就自己做个表单，让使用者填一些资料，填完之后的话再传给那个也许 PHP 或 ASP.NET 时候再丢到资料库里面。不过好像这样的写法又太复杂，折中的方案说不定你可以用什么，用那个 Google 的表单。其实 Google 的表单它也可以让你填资料，填完之后那些资料放哪里呢？ Google 试算表其实这里你想说要怎么把那个 Google 表单放进来，其实在 Google 表单你做完之后它会有个迁入功能，可以把那个网页里面的那个程式码放到这个 page 3里面，其实也可以达到类似的效果啦。我想这部分也许后面我们再来看一下那大概分别就是做出这些网页。那我们大概看一下结果的画面。第一个，也许你就是跟前面一样新增一个档案，这个档案记得是 HTML5， 然后建立之后先也许你这个地方再插入什么呢，插入那个 jQuery Mobile 的这个页面。那这个页面里面第一个页面呢，也许我们就说叫 home， 然后呢有 header， 也有 footer 的部分的话就底下有头有尾就对了。那 footer 的底下我们会需要四个导览列 OK， 然后这个是第一个页面，
第二个啊，这个页面里面的资料哦，记得是在 Camera 1里面，所以你可以把那个 Camera 1打开，这个里面的东西啊，你可以把它复制贴到这个我们的哦，有没有这个摄影名词解释里面，反正就把它贴在这边啊，至少会有一个相关的摄影名词说明啊，然后分别就是产生那个这个是摄这个是第 page， 这个地方是 page 1了啊，就是相机的种类，那里面我可能会需要有四个按钮吧，那四个按钮当然你可以把它分开，或者你可以把它做成一个 group， 其实都可以的，然后相片欣赏，那今天这个页面比较重要，因为这个页面我们可以把它做成动态的，这个是 page 2，如果你把它做成动态的话，其实底下呢就不需要 page 2-1, 2-2-3了，因为以后的话我们可以透过什么，透过按钮，这边有一个就是两个按钮，按下它更改什么这个相片里面的来源，那就可以变更，那这个当然比较简单一些些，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就是上面有四个按钮吧，1、2、3、4，所以相对的底下也会有四个page， 好，这个 page 的话呢分别就是page 1-1, 1-2, 1-3, 1-4、OK， 那请各位分别把这个网站哪边的内容先完成，那待会我们再来看其他可能比较重要的，也许是在动态的部分我们前面大家有讲过了，你要做这个 内part 之前特别注意一定要先记得，就是说你要放的位置是在最下面，所以是在 footer，所以第一个你要先点击那个 footer 嘛，第二的话呢，如果你要做一个 内part 之前，你要先什么，先插入一个 div OK， 内 part 一定要是在 div 里面才能够就是说被产生那个 内 part， 所以你一定要有个 div， 你不能是在其他地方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那再分别把我们需要的这四个项目把它加进来，那加进来之后的话记得用那个项目清单，所以底下第一个你要先确定几件事，一是不是在你底下的这个 footer 底下 OK， 底下是不是在 footer， 所以那你可以透过这个资料这个标签里面嘛，这边会出现叫 footer， 第一个确定在底下这部分，第二的话呢就是要先插入一个 div， div 的话呢我们在上面工具里面有那个这个插入一个 div， 但你如果不插入 div， 我之前讲过了，你也可以自己打上去，那一定是自己这个地方假如你用自己打的话一定是这样了，就是打一个 div， 然后里面的话头跟尾就是类似像这样子，反正就是一个头一个尾，有没有 OK， 这个范围，那如果你 enter 过了反正就我的习惯是留这样子，好，那里面的话呢会出现一个 div， 其实这个 div 的话我看一下是这个是 footer 头跟尾，好，这个 footer 它的尾巴在这里，头跟尾 OK， 那在这个里面的话设定一下什么，把它变成 内 bar， 那里面的话当然我们会需要比如说总共会有那个四个项目，那四个项目你就分别怎么样把它输入进去，输入进去之后的话记得就是说呢再把它用下方有一个那个这地方这个地方有一个所谓的项目符号，把这个项目符号把它加上去，加上去之后呢分别再对这个每一个连接呢去做什么，做超连接的设定比如说这个连到这个本身就连到 home， 所以这底下加上 home， 然后这个底下连到 page 1， 相机的种类相片欣赏是 page 2， 那意见回复的话我这边当然你也可以用连到某一个 page， 或者是说你也可以怎么样在这个地方将来如果你只是希望他寄个 mail 给你的话，那你可以怎么样这边打一个 mail to 比如说你这边打一个 mail to 然后冒号就后面再打上你的 email 信箱，这样的话呢将来那个手机 app 就会自动跳出什么它内建的那个专门寄信的 app， 而且把你的那个信箱号码有没有直接输入到那个就是 email 信箱，
好，OK，那这样的话呢，当然比较简单了。不过用这样的方式来寄信，我想应该也 OK 啦。只是说呢，哈，如果你希望让它做得更精致一些的话，也许可以用我刚刚所提到的，也许你可以用那个 Google 表单，或者用什么，用你自己做表单。不过自己做表单，恐怕你后面还需要有一个 PHP 加 MySQL 的一个 server 随时 standby， 然后要去撰写对应的程式。比如说这边有个表单跳出来，然后它输入完之后必须要丢到 server 端，啊 server 端必须要能够接到到底它输入什么， insert into 到那个资料库里面， OK， 大概会有这些。那这个我想前面有讲过了，所以这个大概跟各位讲一下，总共底下会有四个东西，那分别把它做出来，做出来之后的话呢，可以及时看一下。基本上底下呢，这个冒号为什么？因为刚刚好像我把那个什么插一个地方了吧 ？DIV 这个地方，这个 DIV 本身怎么样？要把它改成 data row 有没有？必须要改成那个叫什么？叫 navbar。OK， 如果你没有改 navbar 的话，它变成只是一个项目符号。那如果你把它改 navbar 之后的话，底下呢，就出现了。所以差别就是在这个地方啊，项目符号变 navbar。另外呢，还需要注意几件事，就是说，如果你希望呢，当它一出现的时候，自动呢会帮你把那个 navbar 固定在这里的话，前面好像有讲过，就是说选取这个 navbar， 选取这个 footer， 会出现有一个叫做它的大概上面两个吧，这个 data row 是 footer， 上面两个这个叫做 data 这个 position 这边的话要把它改成 fixed， 它就会固定在这个上方。那其他每个页面呢，我想自行再去加上这个每个页面呢，你就自行在 footer 底下把它怎么样加上你刚刚做的这个 navbar， 这样的话就可以达到一个这个浏览的效果。这个是第一页的相机种类，那相机种类这地方我是做一个比较简单的。当然在我们的第那个上课用书我指定那一本上课用书里面也有提到，第七章里面你也可以把 button 变成一个 group， 变一个群组，有没有？外面再包一个群组，OK， 那也是可以类似一下，或者说先用 this view， 好像这边也可以啦。反正就是尽可能的点击它，它可以什么跳出一个，然后呢上面跳到这个是一之一嘛，那你可以再把它 back 回去，然后一之二，back 回去。反正这个里面的相关资料都在 Camera 2里面，所以你可以把 Camera 2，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以此类推，可以把这些项目分别把它加上去。OK， 好，那再来的话比较可能比较复杂一点，也许是这个相片欣赏。那相片欣赏这边我只需要做一个就好了。其实就里面呢，你只要插入一个页面进来，那这个图档的话我们是用那个在我们的 image 里面，这个有一个总共我大概用了这四个图档吧就是这个 Polaroid 这个总共会有四张图。那这四张图的话，这个是第一张、第二张第一二三，是不是它只有一二四张四张 OK 四张那就把这四张呢分别加进来，然后呢，我们希望能够，当然不需要做四页啦，也许我就这边做个动态好了，下一页，有没有按下去下一页？它可以让我下一页，那可以上页。那也就是说待会可能比较复杂一点的，就是说，那我要如何可以借由这个中间的这个地方是显示图档的位置，当什么情况呢？当我按一下这个按钮，它可以让我往下去抓其他的图档，比如说第一张它就自动换下一张换下一张换下一张，可是第四张怎么办？再回到第一张。 OK， 那如果 back 的话刚好相反，就是刚刚是一直增加的，如果第一张 back 就第四张第三第二一直越来越少。 OK， 那如何在那个 JQ 就是在我们这个我们的画面里面如何去做控制的动作？那里面的话基本上跟前面撰写程式的概念也都差不多。第一个，你需要有一个
这个叫什么？这个就是 V 啦，哈，也许就是画面上面布局，也许我们需要一个 V， 那显示的部分这个也是 V， 那这个有点像之前我们在比如说 Android Studio 或者其他的哈，其实就是有点类似一个 button 按钮，只是说它放在上面，底下的部分呢，也许就是什么类似像什么 image view 吧，哈，类似像这东西，那我们先把它布局上去，再来。我要能够哈，哎，再来 C 就控制嘛，控制什么？控制里面 M 的部分就是里面的资料，总共有四个图档。那其实我们不是真的去存取那个图档，而是存取图档名称。那只是说我按下去之后，把这一个这个显示的图档哦，把它置换成另外一张图档，让它显示出来哦。所以这地方的话。我想各位先把其他部分先做完，待会我们再来看哦，哎，怎么样可以让这个程式哦可以动起来哦？这个我想也是在往前推进了。将来的话呢，你要如何可以让你的这个App 哈、哦，假设像这种可能图档数量非常大的，那你将来哈、哦，你其实可以不需要说每一个。页面每一个图档就给它一张相片，那就给一个页面。那其实这个当然你当然是做得出来，可是如果你图档数量一多的时候，其实就不合理了，因为那页面太多了。所以这个地方、哦、通常会做成动态的，但是你要做成动态的、哦、你可能要付出一点代价，就是你的程式、哦、要怎么撰写，那有哪些地方是比较重要的话，我们待会再来看哦。